工程完成了，你是否面对收不到钱、收不足钱，或被延迟付款，或者被无理扣钱的问题呢？你想不想快速地解决付款纠纷呢？如果你是建筑商、承包商、分包商、供应商以及建筑顾问，请看过来 Lawsister 现在就告诉你如何迅速追回欠款以及索赔。 Are you ready? Hello， 大家好，这里是 Lawsister 法律达人。我经常会被问到工程做了，但是收不到钱，或者是被扣钱了，怎么办呢？我一般都会很有耐心的去告诉他们一个快速有效的解决方法，让他们少走些弯路。但是以免以后再被追问同一个问题和重复同样的答案， Lawsister 决定做这一支影片来告诉大家答案，让大家也少走弯路，浪费时间与金钱，蒙受损失。现在就为您介绍一个法令，就是建筑行业付款与审裁法令2012，就是 Construction Industry Payment and Adjudication Act 2012， 简称 CIPA 法令。CIPA 法令是让您通过审裁 adjudication 提供快速解决争议和获得付款的方法。一般法律诉讼或总裁可能需要长达数年才能够完成解决双方的争议，但是相比之下，通过 CIPA 审裁，被欠款的一方能够在6个月内解决双方的争议。CIPA 法令是针对建筑行业内的付款纠纷提供快速并且有法律约束力的裁决，以避免建筑行业的建筑商、承包商、分包商、供应商以及顾问们出现短期现金流的问题。而且重点是在整个 CIPA 程序里，当事人可以自我代表或者由他们指定的任何人，当然包括律师，作为他们的代表。那 CIPA 审裁该如何应用呢？如果你想要根据 CIPA 提出索赔的话，你就需要符合以下4个条件。第一，有关合同是在2014年4月15日之后签订的书面合同。第二，有关合同是关于全部或者部分在马来西亚进行的工程，包括与政府签订的合同。第三，请记得 CIPA 不适用于关于任何个人建设任何低于4层楼高的建筑物，并且完全给自己住的工程。例如，你为一位 architect 建筑师建设给他自己住的一所3层楼的房子，如果收不到钱的话，你是不能应用 CIPA 来向这位 architect 索赔的。第4点， CIPA 也不适用于在政府公报上公布排除在 CIPA 之外的合同。 Lawsister 觉得 CIPA 最美妙的一点是，它否定一切被认定为条件付款的合约条款，例如被付款时才付款或被付款后才付款的条款。因此在 CIPA 审裁中，此类条款是无效的条款。那 CIPA 审裁是如何运作的呢？要启动 CIPA 审裁的程序，各方将被要求遵守 CIPA 规定的严格时间表。首先，被欠款的一方需要发送付款申请书给未付款的一方，未付款的一方有10个工作日作出回应。在10个工作日期满后，或未付款的一方发出付款答辩书后，双方可以着手去同意指定一名审裁员来审理此案件。但是这样的几率是很小的，大多数的情况是双方都达不到指定一名审裁员的协议，那就只好要求 AIAC 来指定一名审裁员来审理该案件的选择了。由于 CIPA 程序是根据法令规定的，即使未付款一方不同意接受 CIPA 审裁程序或选择不回应， CIPA 审裁程序仍然可以继续进行。因此，未付款一方最好不要忽视它，
因为审裁员有很大机会在被欠款一方或者是原告的片面之词的影响之下而下判，这是对未付款一方是大大的不利的。在审裁员接受任命后的10个工作日内，原告需要提交审裁申请书，就是 adjudication claim。之后，被告需要在10个工作日内提交审裁答辩书，就是 adjudication response。接下来，原告需要在5个工作日内提交审裁答复书，就是 adjudication reply。在 CIPA 审裁里，被告就只有2次答复的机会，就是付款答辩书 payment response 和审裁答辩书 adjudication response。这里看到的是，在审裁员接受任命后，被告就只剩下1个答复权，而原告是持有最后的答复权的。另外要注意的是，这整个 CIPA 程序是基于文件的输送的一个程序，所以一般是不会有陈词或听证会的机会的。通常被告不会花太多心思与时间在付款答辩书上，都是敷衍了事的。不过 Lossis 的建议应该花多点心思与时间在付款答辩书上。如果没有发送付款答辩书，也不是致命的，你仍然可以在审裁答辩书中抗辩。最后，审裁员将发出审裁判决书。一般上，审裁员需要在收到原告的审裁答复书后的45个工作日内发出审裁判决书。但是如果原告选择不发审裁答复书的话，审裁员就应该在收到被告的审裁答辩书后的45个工作日内发出审裁判决书。当然，双方也可以商定延迟发出审裁判决书的日期。那你一定会问， CIPA 审裁的费用是多少的呢？除了所涉及的法律费用外，当事人还需要按相等比例向 AIAC 交存审裁员费用和 AIAC 行政费用。一旦审裁员作出判决，败诉方将需要承担审裁费用，其中包括审裁员的费用和获胜方的开支。所以，虽然当事人是可以自我代表的，但是如果你是对自己的案件是有信心和把握的话，就更应该聘请有经验的专业律师来做你的代表。因为如果你赢了的话，对方就要付你的律师费用了，所以律师费是不能省的。审裁员所发出的审裁判决书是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如果原告赢了，被告将被要求在一定的限期内付款。如果被告不能在限期内付款，原告能做什么呢？第一，通过法庭强制被告执行该审裁的判决。第二，暂停工程项目的执行，或者是降低执行的进度，然后他还有权请求因暂停执行而延长时间和费用。第三，原告可以直接向被告的委托人要求付款。第四，原告还可以同时使用建筑合约中任何可以使用的权利和补救措施。有机会赢就会有机会输，如果原告输了怎么办？原告如果输了的话，这可能是因为被告提出有理的抗辩或者是反诉，并且胜诉。但也不用太担心，因为被告的一方所提出的抗辩只能是抵消原告的索赔。这里 Lossis 要告诉大家一个没有在 CIPA 法令里明文的规定，就是审裁员是不能在判决书里要求原告针对任何被告所提出的抗辩或反诉而付任何的金额。如果被告获胜了，审裁判决书里所裁定的金额将为0。这个其实也是 CIPA 审裁的一个特色。
所以很多了解这个特点的人都会运用 SIPA 审裁来追讨欠款。现在了解这个特点的人包括你啦。当然，如果原告输了的话，他也是要付以上提到的审裁费用 adjudication cost。 但是如果被告输了，他不服气的话，那他会有什么选择呢？不服的一方可以挑战审裁员的决定，但是除非他向法院申请暂时无需支付裁定的款项，他是需要先付款后争议的。不服的一方可以向法院申请撤销该审裁的决定，但是必须只基于以下4个原因。第一，胜利的一方是以欺诈、贿赂或不当的方式取得审裁的决定。第二，被告被剥夺了依赖自然正义这个法律规定的权利。第三，审裁员没有独立公正的行事。或第四，审裁员的行为已超出其管辖范围。但是经验告诉罗西斯的法庭是非常不愿意撤销审裁的决定的，所以成功撤销的几率是非常低的。除非审裁的判决被高等法院撤销，或被当事人之间决定另行解决或和解，或双方决定将这场争议最终由总裁或法院来裁决，审裁的判决是具有法律约束力的。如果没有被挑战的话，那这审裁判决书的法律约束力就从暂时变成永久了。所以不服的一方可能需要尽快地再与对方协商，并达成另外的一个解决方案，例如双方另外再商定针对已裁定的金额来分期付款，或者向法院申请撤销该审裁员的判决书，或者是立刻针对相同的争议开始总裁 arbitration， 然后向高等法院申请暂时无需支付裁定的款项。以上是针对马来西亚 SIPA 审裁的绝大部分的内容。如果您是从事建筑业并且遇到付款问题，罗西斯希望此视频能够让你快速了解 SIPA 审裁以及它如何帮助到你。如果你有什么问题，欢迎留言或根据描述栏里的 email 联系罗西斯。如果您喜欢罗西斯的影片，请记得点击订阅及打开小铃铛按钮，这样才不会错过罗西斯以后其他的内容了。我们下一次见。